表妹高考查分，发现成绩被屏蔽，大张旗鼓宣扬自己是省状元。她第一件事就是来我面前耀武扬威，嘲讽我学渣。家族群被清北命国之栋梁，全省希望刷屏。姑姑和姑父敲锣打鼓，更是砸锅卖铁，花60万摆了3天的流水席。他们不知道，清北的招生办已经给我打了10多个电话。小说天地故事多，订阅新生故事会，别错过。全文一播到底，别忘了按赞、留言、分享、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精彩故事现在开始。高考查分那天，我正在房间看航天学刊，家里的门被砸得砰砰响。我妈还在厨房忙活，提着锅铲就跑去开了门。姑姑和姑父堆着一脸褶子笑挤进门来，身后跟着趾高气昂的任月欢。我站在房间门口，莫名觉得他像只准备开屏的孔雀。哎呀，还炒什么菜？姑姑一把扯过我妈手里的锅铲扔在桌上，笑得那叫一个得意。去海福楼吃，欢欢他爸订了20桌，换身衣服赶紧的。我妈一脸懵，不年不节的，你们这是做什么？姑父和姑姑对视一眼，嘴角的8字胡压都压不住。我们家欢欢中了省状元，这不得大摆一场，20桌我都嫌少了，我订了3天，随便吃。那豪气的模样，仿佛家里有矿。我爸提着鱼桶从门外进来，听见了他们的话，劝了2声。你们家还挂着房贷车贷，海福楼那地方1桌都得1万把块打底，你们这不是糟蹋钱吗？哎呦，哥，瞧你说的，你家书意要是能中上状元，我就不信你不摆这酒席，不能是考不过我们欢欢，心里酸着的吧？姑姑笑着打哈哈，见我站在门口，还挑眉问了一嘴：书意分数查了吗？多少啊？有没有300？话里话外就差把学渣印在我脸上。我和任月欢同岁，都是尖子班的学生，我 A 班，他 B 班，不同的是，我是天赋型，他是努力型。任月欢一周疯狂刷20套卷子的时候，我涉猎航天、AI、新能源、国际时事，而这些在他们眼中是拖后腿的课外书，避之不及。高考前夕，我还捧着一篇关于 AI 的国外知名学术课题津津有味。姑姑来我家一趟，只摇头骂我不务正业，不要带坏他们家欢欢。见我不说话，任月欢一脸得意，装腔作势地推了推他妈：妈，你就别问了，表姐要是成绩好，舅舅舅妈还能一声不吭，你这不是戳人心窝子吗？确实，高3最后一个学期，我经常不在学校，老师带着我一直在外竞赛，有意让我走保送，我也不负期望，拿到了保送资格。但高考属于人生大关，我还是想体验一回。任月欢和我2个班不清楚我的情况，而且他一直埋头苦读，当初进尖子班也是惊险的吊车尾，别人付出10分努力，他得花20分，稍微松懈就被刷下去。好几次大考，连200名都没有，还不如平行班的同学。我爸最见不得别人说他宝贝女儿，立马为我打抱不平：你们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家书意好着呢。好什么呀，哥，不是我说你，你好歹也当了半辈子高中老师，虽然已经退休了，但也不能成天只顾着钓鱼。书意成绩不好，一半原因就是你们做父母的不上心。嫂子平时医院里忙，你也得多盯着点啊，都快高考了，他还成天抱着课外书在看，你们也不管，这考砸能怪谁？不像我们欢欢，每天雷打不动5套卷子，不做完都不睡觉的，这才叫勤奋自律。可不是，就该我女儿中状元。姑父咧着嘴附和道：好了，爸妈，说这么多也没用了，高考都结束了，表姐的分数要是考不上大学，大不了去复读嘞。任月欢假模假样的劝道。姑姑不赞同的摆摆手：
女孩子家家的还复读什么啊？都18岁了，考不上大学就打工去吧。哎，建国，我记得你厂里不是在找螺丝工人吗？你帮书毅走个后门，早点安排安排呗。形式行，但是我们那是计件的，像书毅这种刚出社会的手生，一天最多20块。我爸听着他们三言两语就安排了我的出路，气得脸都黑了，还是我妈紧赶着拉住他，他才气呼呼地憋回去。爸妈这忍气吞声的做派，越发让姑姑一家笃定我的成绩非常烂。任月欢走过来挽住我的胳膊，笑眯眯说着：“表姐，我爸妈也是一片好心，复读确实很辛苦，就算你上不了大学，也能比我多4年社会经验了，我都羡慕呢。你这么早就能靠自己劳动力赚钱了，不像我，到时候直接拿清北的奖学金，一点成就感都没有。”我有点被表到了，抽出手：“你中省状元谁告诉你的？不是我埋汰任月欢。他整个高3成绩最好的一次，全年级120名，这个成绩211都够呛，就算高考超常发挥，够是状元都是做梦，何况省状元。”姑姑一听这话，立刻不高兴了：“书毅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感情你自己成绩不好，就见不得我家欢欢好？我们早就在官网上查过了，欢欢的成绩是屏蔽的，那至少得全省前50呢，就算没有省状元，那是状元，区状元也是稳稳的。你一个女孩子，嫉妒心别太重了。”我有点吃惊，高考成绩屏蔽确实大概率是在省内前50，难道任月欢真的起飞了？妹妹，书毅就是关心问一嘴，欢欢考得好，我们大家都开心，这怎么能说嫉妒心重呢？我妈做了一辈子护士，见惯了医院的冷情冷暖，情绪一直稳定，哪怕现在是护士长，对待新进来的护士都是温声软语，悉心教导，从不摆架子。这句话她说的明显已经有点不开心了。姑姑冷哼一声：“我也是为他好，就他那点小肚鸡肠的心思，一天就见不得别人比他好，放在我们以前农村是要被戳脊梁骨的，更别提有男人要他了。他要不是我侄女，我还懒得说他呢。”姑姑，你这话说错了。我忍了又忍，本想看在亲戚一场的份上，不想爸妈太难做人，可我爸都快炸了，我至少得表点态。什么时候女人的好坏要靠嫁人来衡量了？现在已经是新时代，女人不是男人的附属品，我们有思想有成就，不比男人差。姑姑翻了个大白眼，一个高考成绩300分都没有的成就。书毅，姑姑我吃过的盐比你吃过的饭还多，你现在工作都得你姑父给你安排后门，还跟我光屁股打灯笼的摆谱。任月欢本意是来我家炫耀，并不想吵架闹事，见他妈有点上火了，立刻出来打圆场：“好了好了，高考成绩都已经尘埃落定了，表姐是复读还是去爸的厂里拧螺丝，等吃了饭再说吧。”姑姑想到还有一堆亲戚等着她炫耀，这才顺了口气，招呼起来：“哥嫂子，你们赶紧换身衣服，我们出发了。”我爸连最心爱的鱼竿都丢在一旁，气得不想去。我妈推了他一把，递了个眼神，他才不情不愿地去换衣服。其实我也不想去，可我一想到不去，姑姑一家更有闲话，爸妈得憋屈死，索性也跟来了。20桌的酒席，热闹得跟谁要结婚似的。也难怪姑姑今天把当年结婚穿的旗袍都捞出来穿了。夫妻2人被各路3姑6婆围在中间，笑得红光满面。我就说，欢欢那孩子一看长相就是吃文化饭的，可真被我说中了。那不是，我听说欢欢在尖子班都是名列前茅的，成绩好到天天被学校贴在公告栏展示的。大宝二宝快过来，你们还有2年就高考了，快沾沾你们欢欢姐的喜气，到时候也考个状元回来，光耀门楣。
哎呦，你以为买大白菜呢？这状元哪是说考就能考得上的？整个省也就一个，万里挑一呢。这任家的女儿可真是出息啊！众人你一句我一句，夸得天花乱坠。也不知道谁突然岔了一下话题，提到了我，问起姑姑：“哎，淑芬，你家侄女不是跟你女儿同岁，也是今年高考的吧？她成绩咋样啊？”姑姑摆了摆手，意味深长地唉了声：“可别说了，刚还在家里跟我吵了一架，成绩差得一塌糊涂，连300都够不上。我好心让欢欢他爸给他早点安排工作，他还不乐意呢。现在的孩子啊，眼高手低，自己几斤几两掂不清，没有清北的命，还想要清北出来的工作呢。”一个烫着泡面头的大妈扭头瞟我，挤眉弄眼的和姑姑小声嘀咕：“那是你侄女吧？”我就说：“这谁家的女娃仔，进来就坐那，连招呼都不知道打一个，可把自己当跟葱了。”他们以为自己很小声，却让我听得一清二楚。我满头黑线：“不是大妈，我认识你吗？20桌酒席，我招呼得过来吗？是叫你姨还是叫你奶？”另一个大妈也加入八卦阵营：“淑芬，我瞧你侄女人不咋地，长得倒是俊，既然考不上大学，不如早点找个人嫁了，也省得给你哥嫂添麻烦。”姑姑一听，若有所思地琢磨起来。饭局到一半，竟然还有个上台发言环节。任月欢拿着话筒站在台上，眼角微微泛红。我能考到状元，最应该感谢的是我的爸妈，是他们18年来用心教育，苦心照顾我，让我毫无负担地出人头地。其次，我要感谢的是我的老师和同学，是他们激励我，鼓舞我，我才有动力前进。台下也有不少将士艺高的老师和同学。任月欢平时在班里成绩被压着打，终于扬眉吐气，能想到的人他全都叫来了。只是这发言让他们不免尴尬，高三谁不是拼尽全力，哪个不学疯了，忙成狗了，谁有空去鼓励一个吊车尾的？最后任月欢把目光投向了我，我眼皮狠狠一跳，立刻有不祥的预感。最后我要感谢我的表姐，因为她的不思进取、玩物丧志，才让我意识到学习的重要性。事实证明我是对的，我今天能考到状元，而她连大专都考不上，就是最好的证明。知道任月欢狗，但不知道她这么狗。我爸当场气得手抖，正要站起来，不知道哪位同学嘀咕了2声：“可蒋淑艺成绩一直很好啊。”而且被贴在公告栏展示的也是他的成绩。对啊，我还听说蒋淑艺早就拿到清北保送资格了。另一同学也帮腔。任月欢的脸色变了变，又立刻稳住。表姐她高3下学期经常不在校，说是去竞赛。如果她真的拿到清北保送资格，还需要冒险参加高考吗？难不成她还想体验人生？别太搞笑了。可我确实只想体验人生啊！现场被任月欢这么一说，立刻赞同的附和。毕竟清北的保送资格已经难如登天，拿到了那是康庄大道，谁还会冒险再去体验一把高考？又不是傻子。任月欢又说：“你们和表姐也不在一个班，怎么知道地这么清楚？”意犹未尽的话，成功把人拐进沟里。立刻有人开始窃窃私语。瞧见没，那2个后生争着帮淑芬侄女说话，也不知道她是去学校读书还是去谈朋友的。也难怪成绩差，这要是我闺女，书不好好读，成天想着和男同学玩，我非打死不可。现在的孩子都早熟，10几岁啥都干过，不像咱们那时候碰个手都是流氓罪。他们挨着姑姑坐，姑姑却只顾着夹菜吃，眼底还带着幸灾乐祸的笑。我爸看不过去了，站起身用力踢开了凳子，动静不小，很多人都侧目看过来。他狠狠瞪着姑姑，手指着她在半空抖了半天都没说出什么难听话。
别看他长得高大，但他当了一辈子人民教师，做不到像他们一样把污言秽语挂在嘴边，只把自己气个半死。我妈也一样，从来不骂人不甩脸色的她，现在一张脸冷的都快凝出霜了。最后两人拉着我直接走了。我回头看了眼，正好对上任月欢挑衅又得意的目光。回去的路上，我收到了一条短信，原本还在犹豫的我当即回复了过去。坐在车上，我爸苦哈着脸，生怕我受了委屈难受，一直安慰我：乖女儿，你别听那些人胡言乱语，我女儿优秀得很，他们什么都不知道，就知道碎嘴，素质低，品德又败坏，咱们不跟他们一般见识。爸，我没事，也没往心里去。姑姑一直掐尖要强，打从我有记忆起，就觉得她对我们家莫名敌意。姑父在厂里干了20多年，升个小组长，姑姑要在家族群炫耀，他们去高档酒店吃顿饭，又要发在群里炫耀，买了一个千把块的包，还是要炫耀，好像要跟全世界证明他过得不要太好。这次任月欢给他长了大脸，也难怪他舍得花50-60万的血本摆流水席。我妈摸了摸我的脑袋，高考成绩屏蔽原意是为了避免恶意炒作和过分攀比，妹夫这次做得太张扬了，钱花的不少，可能麻烦也不少。我爸哼了一声，可不是，不就是屏蔽个成绩吗？好像我们输意没有一样，可咱们低调，不给社会添麻烦，今天闹这一出，我算看明白了，淑芬就是想膈应我。我笑笑，爸，今天你受气了，回去咱们一家好好吃一顿。那感情好，爸今天钓了条可大的桂鱼，新鲜得很，咱们明天不去吃那鸿门宴了，没劲儿。那不成，白蹭的饭还是要吃的，不去吃，我的好戏怎么上场？那今天的亏岂不是白吃了？我爸妈忍得下，我可舍不得他们忍。晚上的时候，姑姑又假模假样的在家族群里发了话：哥，嫂子，今天欢欢那孩子上台说话没个把门的，顺嘴说了真实情况，也怪我没提醒他要帮书意兜着点，毕竟那么多人不是，你们好好劝劝书意，自家姐妹别往心里去，显得小家子气。有个清北的表妹，她脸上也沾光不是，说出去嫁人也好嫁点。我直接在群里回复：谢谢姑姑关心，没往心里去。你不生气就好，姑姑还怕你回去偷偷哭呢，那就造孽了。那说好了，明天还要过来吃饭啊？后面跟着3个龇牙笑的表情。好，一定到。信息刚发完，一个熟悉的电话立刻进来，我接了起来，对方和我再三确认了地址才挂断。我在群里做了保证，第2天我爸妈也只能不情不愿的来了。我刚要在我妈身边坐下，姑姑走过来，一把拉过我，笑得眼缝都不见了。淑仪啊，姑姑昨天回去左思右想，的确不该为难你。你要不想复读，也不想去你姑父厂里拧螺丝，姑姑这还有个好法子。我皱了皱眉，不信她真的能为我好。姑姑见我不说话，当即招呼不远处一个男人过来，矮墩墩的，肚子圆润的，撑起身上的紧身黑 T， 架着一副黑框眼镜，可能是想装斯文，头发却梳得锃光瓦亮。他一靠近，我就闻见冲鼻的廉价摩丝味，和街边破旧发廊里的味道一模一样。姑姑喜滋滋地说着：这是小王，你姑父手底下的工人，今年也才36，前头有个老婆不识趣，嫌贫爱富跟人跑了。小王这小伙子勤快人又精神，关键结过婚，会疼人。姑姑琢磨着，你要是真不想工作，嫁过去早点生个孩子享福也不错，毕竟你是我侄女，我也舍不得你吃苦不是。连打量我都需要仰着头的男人满意的直点头。我一阵恶寒，对这血亲的姑姑再也没了一丝体面。这福气你还是留给任月欢吧，
清北都不用去，提前4年直接享福。姑姑沉下脸，不高兴地数落我：“你这孩子怎么说话呢？小王好歹还是大专毕业呢，你现在连大专都考不上，学历都比人家低一等，还挑挑拣拣的。你要不是我侄女，我才懒得操这个心。”是啊，表姐，我妈也是一片好心，你又不想拧螺丝，又不想复读，现在连嫁人都挑挑拣拣，难道想扒着舅舅舅妈啃老吗？任月欢洋洋得意地显摆：“我是要上清北的人。我们2个从高考分数出来那一刻就划分开阶层了。你以后注定只能做个家庭主妇，相夫教子，早几年晚几年也没差别。而我是要成为国家栋梁，为国家事业做贡献的。要嫁的人也肯定是人上人，你就算嫉妒也没用的。谁让你不好好读书，就知道和男同学玩。”任月欢一番慷慨陈词，惹得一众吃瓜群众纷纷大赞，顺便使劲踩我脑子。我瞧淑芬这侄女就是不知好歹，结过婚怎么了，也不瞧瞧自己那样，有人要就不错了。可不，我隔壁的娃也在艺高，听他说，这女娃在学校风评差得很，一天到晚有男同学来找她。真的啊？不会是破鞋吧？这小小年纪的，作孽啊！我爸忍无可忍，一把摔了碗筷。你们说谁破鞋呢？一大把年纪为老不尊，还有脸说我女儿，嘴巴脏就多刷几次牙，没有法律常识就闭嘴，小心我把你们都告上法庭。我女儿上进好学，比你们任何人都了不起。我妈也不忍了，妹妹，我们念着亲戚，不想太难看，可你太过分了，请吃饭是假，欺负我们书艺才是真的吧？我女儿我们自己养，就算养到100岁，我们也乐意，犯不着你们咸吃萝卜淡操心。哎呦，夫妻俩这是急眼了，看来是真被说中了。小点声吧，淑芬这哥还是高中老师，肯定有后台，到时候让咱们家孩子没书读，可就倒霉了。他嫂子还是人民医院护士长，谁还没个头疼脑热？到时候给咱们乱扎针乱吃药，可是要命的力。双拳难敌4手，我拉住差点暴走的我爸，安抚气得脸煞白的我妈，帮他们倒了杯水，顺了口气，看向姑姑和任月欢，脸色沉沉：“你们一定要把事情搞得难看是吗？”姑姑撇嘴，还在怪我不识抬举。什么我们搞的，大家伙都听得清楚。姑姑，我是好心好意帮你找了个好人家，看看你，把你爸妈气成什么样了。早答应不就没这么多事了，不感谢就算了，还对我甩脸子，真是没教养。任月欢也附和：“就是啊，表姐，你也消停点吧。我看王哥就挺好的，和你天作之合，很有夫妻香呢。你再挑，等下只能嫁给路边流浪汉了。”说着还推了推矮男人，男人立刻笑着开口：“书意对吧？哥哥，我很满意你，虽然年纪小了点，人也瘦了点。”他甚至特意瞥了2眼我的屁股，目光中带着一丝嫌弃：“我们可以先订婚，等你生出儿子了，我就娶你。”我被气笑了：“大清亡了，你娶不到老婆了，你真急着要儿子？”任月欢屁股大，3年抱2不是梦。任月欢当场炸了：“我才不要！这种又矮又丑，年纪还大，又离过婚的男人，怎么可能配得上我？哦，和我是天作之合，夫妻相，和你就是配不上。要不是没吃什么东西，不然我直接当场吐他身上。这饭谁爱吃谁吃，我们消化不起。”我爸拉过我就要走，姑姑却拦住去路：“哥，你一大把年纪了，还犟什么？生个女儿不中用，也是你命不好。她要有我们家欢欢一半优秀，也不至于让大家操心。现在好不容易有小王这样的好男人肯要书意，错过了你以后，可打着灯笼都找不着了。”姑父也出来打圆场：“哥，淑芬说的对，趁今天大家伙都在做个见证，让书意和小王简单订个口头婚，
改明再挑个日子订婚，我给他们做主。小王搓着手，不甚满意的嘀咕：彩礼我还是看在族长的面上，只要你们50万呢。我爸一口气差点提不上来，我还没死呢，要你给我女儿做主，你算哪根葱啊？还有你，长得还不到我裤腰高，也敢舔着脸要50万，你给我女儿提鞋都不配。你们让开，我们要走了。我妈懒得多费口舌，姑姑却拽着她的手不放。嫂子，我哥大男人不懂，你一个女人怎么也跟着瞎起哄？你再不为淑仪做打算，她可没人要了。大不了今天这20桌当我这个做姑姑的送给侄女的订婚宴，钱也不收你们的，让他们直接现场订婚吧。我妈抽开手，用力推了一把姑姑，呼呼喘着大气，她是真气急了。我沉着脸拉过他们坐下，远远看到门口站着3个衣着得体的人，正在询问门口的服务员。很快3人就被带进闹哄哄的大厅。服务员来找姑姑，小声说了句什么，姑姑当下瞪大眼，激动的大肆叫嚷起来：各位各位，清北招生办的人找上门来抢我们欢欢了。所有人齐刷刷把目光看向门口，果然看到3个规整又斯文的人。姑姑和姑父一马当先冲上前，姑姑眉飞色舞地介绍起来：哎呦，是清北的人吧？我们就是省状元的爸妈，这不，女儿考得好，在这办个酒席吃个热闹。你们还没吃饭吧？快坐下来一起吃。为首的长者摆摆手，不太喜欢眼前喧嚣铺张的场面，但是碍于是他们竭力争取的人才家属，也礼貌说道：饭我们就不吃了，我们见见人吧。录取通知书也一起带过来了，还有5万块奖学金，感谢孩子选择我们学校。话落，席间又开始议论纷纷。天哪，还没上学就有5万块钱，学习好就是赚钱，人家闺女可真了不起。可不是，清北啊，那可是多少人做梦都挤不进去的学校，人家领导人竟还特意跑上门，又送通知书又送钱的，也太长脸了。我儿子要是这么出息，我做梦都得笑醒。任月欢愣了一下，他连志愿都没填，怎么会有录取通知书？转念又觉得这是顶尖学府争相抢人才提前做的准备。他装模作样的走过来，笑得腼腆：各位老师好，我就是你们要找的人。既然你们准备了录取通知书，又准备了奖学金，那我只好优先考虑你们学校了。3人面面相觑，狐疑道：我们不是已经沟通好了，确定就读我们清北，才过来送通知书的吗？沟通好了？什么时候的事？任月欢傻眼的样子，让姑姑和姑父也不淡定了。这么多人盯着，姑姑着急地推搡着任月欢：你快看看手机，是不是把人家的信息看漏了？任月欢掏出手机，将最近1个星期的消息电话都翻遍了，也没有清北的人。他脸色微微白了白，强撑着说道：哦对，我们是沟通好了，是我记差了，那把通知书给我吧。对方却瞧出了不对劲，没有马上给他，摊开通知书仔细核实道：你是叫蒋书义吧？本来热闹的大厅瞬间静了下来。有个小孩子好奇地探头看了一眼，大声嚷嚷：妈，上面这3个字我都学过，就是蒋书义。他妈尴尬地立刻捂住他的嘴。我在鸦雀无声的人群中站起身，缓步走了过去，挤开任月欢，从口袋里掏出身份证：老师好，我是蒋书义，昨天和您联系过的。现场像是拉闸后又突然来电，炸锅起来。不是，感情考上清北的是淑芬她侄女啊，不是说300分都没有吗？这是嫉妒人家成绩比他女儿好，故意这么说的呗。还拉个离过婚的要人家现场订婚，什么心思啊？还亲姑姑呢，生怕人家女儿上清北压他们一头吗？敲锣打鼓嚷嚷着自己女儿是状元，上清北了，结果人家清北根本不要，
是我找个茅坑钻了，真是丢死人了。算了算了，这饭吃得晦气，走吧走吧。等等，我打包起来带回去晚上吃，这么多好菜，浪费了也是浪费。对对对。任月欢难堪地涨红了脸，抢过我的录取通知书，看到上面我的名字，呼吸都重了。老师，我的成绩是平地的，肯定也是全省前50，不是省状元也是市状元区状元，你们不争取一下我吗？3位老师摇摇头，我们清北要争取的人才都已经走访过了，蒋书义成绩最优异也是最后一位，确实没有了。屏蔽的成绩明天就会出结果，如果够得上我们清北的分数线，依然欢迎你来我们学校就读。姑姑气急败坏，不依不挠地叫道：不是，你们是不是搞错人了？我女儿叫任月欢，这上面的名字一定是你们写错了。老师蹙眉，我们要挖的人才就那么几个，怎么可能会发生搞错这种荒谬的情况？你这是在质疑我们清北招生办的工作能力。周遭的议论和指指点点越来越大声，姑姑恼羞成怒，大骂道：你们肯定是蒋书义请过来演戏的，什么清北招生办的人，我看就是社会二流子，一天50块，瞧把你们能的，猪插大葱装象，演这么卖力有什么用？废物就是废物。老师这下也挂不住好脸色了，当场掏出身份证件证明身份，义正言辞地批评：成绩固然重要，但做人的品德更重要。我们清北这小庙配不上你女儿。姑姑气红了眼，看着人转身离去，又看看现场乱成一锅粥，两眼一翻，晕了过去。第二天大早，我爸就出门了，下午才回来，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。我一问才知道，姑姑一家不信邪，死活要争口气，一晚上不睡守着电脑，等到屏蔽的分数一公布，他们都傻眼了。任月欢只有299分，姑父砸了电脑，非要打电话去教育部门问，得知的结果是任月欢的成绩因为过机的时候出了故障，成绩出错，他们只好延后再查，成绩只好先不公开。这是极小的概率问题，这件事当初有关部门打过电话给姑姑，但姑姑一见到任月欢成绩屏蔽，被喜悦冲昏了头脑，把那陌生电话当诈骗，没说2句就挂了，还骂了人家一顿。任月欢的乌龙让他们家丢了大脸不说，还损失惨重。姑姑和姑父互推责任，最后变成大打出手，任月欢崩溃之下直接跳了阳台。所幸他们家只在3楼，又被楼下的棚盖挡了一下，没摔死，但腿断了。1个星期后，姑姑和姑父带着拄着拐杖的任月欢上门，他们一家就跟霜打的茄子似的。我看过今年分数线录取的情况，任月欢本科是不能指望了，专科还是能上的。他萎靡地说道：表姐，之前是我不对，有同学在群里说了，你考了732分，是今年的省状元，是我不知天高地厚，自作自受。我点点头，没给他脸，你确实自作自受。他噎了一下，期待地看着我，我能再看一眼你的录取通知书吗？这辈子我是没希望了，能多看2眼也好。我想了想，回房间拿出来给他，哪想到他突然龇牙就撕，但是他太心急，外壳有点硬，没掰扯开，姑姑和姑父抢过来一起上手。我爸妈都看傻眼了，完全没反应过来。等到要抢的时候，已经让他们彻底扯烂了。表姐，你成绩这么好，再陪我复读1年，也一定能考上好大学的。我们姐妹一场，你不会忍心看着我去学校被戳脊梁骨吧？姑姑连连点头，就是就是，书义，做人不能太小心眼。欢欢愿意去复读，你就当陪他1年，如果你不愿意，就是记仇。姑父冷哼，说这么多干什么？他的清北通知书都被撕烂了，学校不会要他了。
我真的被这一家奇葩气笑了，当着他们的面给清北招生办打了个电话，开了扩音。对方和声和气答应会再给我寄一份新的过来。看着他们咬牙切齿的模样，我只觉痛快。现在的考生信息都统一录在系统里，一份通知书不过一份体面的尊重，我要就会有人给我寄。顶尖学府要的是人才，不是一张纸。我爸看够了他们的惺惺作态，起身直接拽起姑姑和姑父就往外推。之前你们故意欺负我们书艺的事，我不计较了，以后别来往了。我们家要不起你们这些阴间亲戚。姑姑扒拉着门不罢休，大声嚷嚷：“哥，你说的是人话吗？我是你亲妹妹，你说不要就不要。爸妈要是地下知道，要被你再气死一次。”不说还好，一说我爸差点把他扒着门的手指夹断了。爸妈被谁气死的你自己心里有数，要不是你赌博欠债，让人打上门，爸妈会死吗？蒋淑芬，我对你仁至义尽，以后别叫我哥。姑姑自知理亏，理不直气却很壮，要和我断绝关系也行，给我50万，以后我们家再也不和你家来往。我爸脸黑得像锅盖，死死瞪着他，然后当着面用力甩上门。要不是他们躲得快，手指都得断。姑姑恼羞成怒，在门口破口大骂，要多难听有多难听。我打电话给小区安保，将他们架了出去。之后他们隔三差五上门来闹，一开始说要50万，后来又说要80万。狮子都没他们口大。这种事闹到警局也只属于家庭纠纷，清官难断家务事，警察最多也只调解，很难根本处理。看到爸爸不胜其烦，妈妈也愁容满面，我打算找个办法连根拔起。仔细想了想，我打开电脑，在网上找了点东西，又码了一个程序发到了姑姑的手机上。半个月后，我听爸爸说，姑姑在网上借高利贷被人骗了，短短半个月利滚利多达30多万。他们家本来拿出来办酒席就掏空了家底，还有车贷房贷，根本没有多余的钱。现在被高利贷的人追上门，威逼讨债，家砸了，姑父的工作也丢了，一家人连夜逃到外省去了。我点点头，津津有味地吃起爸爸早上刚钓上来的鱼。发给姑姑的小程序并不是毫无破绽，只要他不贪心，就不会被骗。1年后，我在大学里参加了有关航天事业的实验科研小组，跟着小组走访了好几个国家，眼界和知识储备更上一层楼。暑假回家的时候，偶尔听到我爸提起姑姑一家，唏嘘不已。他们跑到外省没2个月，还是被高利贷的人找上了。一家人走投无路之下，只能把任月欢嫁给一个50多岁的暴发户当续弦，拿了聘礼还了高利贷才算了解。但任月欢可就没那么好过了，暴发户是个家暴变态的主，上一个老婆就是被打死的，他用了点钱，甚至牢都没坐。任月欢1年流产了4次，全都是被打没的。最后一次流产大出血，连着子宫一起摘了，生不出儿子，暴发户立刻退货，还要求返还当初聘礼的钱。姑姑和姑父趁着任义欢年轻，立刻又找了下一个接盘的男人。只是2嫁又生不了孩子，他只能做见不得光的小三儿。某一天，我在朋友圈刷到他的自拍照，烫着成熟的大波浪，染着火红色的头发，浓妆艳抹，衣着清凉。时隔1年，被浓浓的市侩和浮躁包裹，早没了当初意气风发的学生气。我直接拉黑删除，再也不见。开学了，我背起行囊，告别了爸妈，又开始奔赴我坚持不懈的战场。全文完。